做啥呀？茄子炖土豆呗。放点大蒜。是咱东北夏天的必吃菜，豆角子、土豆、茄子。我做个牛肉豆腐汤，煎牛肉豆腐。不收油也没事儿，是拉油都行。它不像豆油生的有一股生豆油味儿，是拉油没有事儿。现在是以后你打听打听那块儿有没有散油的吧。有啊，咱买点散油吃吧。我打就打散油，那天带出去打35斤啊。啊，那咱也买点呗。8块钱一斤。行。这个那什么油罐车那个你没听啊？没听说呀、啊？咱说不定吃多少那个92、95的了，没准还有98的呢。那你这价还挺高的。搞大酱吗？哎呀，忘了搁大酱大点锅啊。对呀、啊。忘了。那你拉倒吧，到这儿呗。你不爱吃大酱炖茄子吗？油少了。有点少。我让茄子洗手了，闺女，你吃啥呢？哎呀，树莓呀、啊，那玩意儿可老酸了。哎呀，咱看咋吃的。哎呀，切不点，借借味儿。主要吃喝汤吃豆腐。好了，这色儿不咋地儿。这是紫茄子。十三香，胡椒粉，姜，葱，大点孜然，大点辣椒粉，多点。来点鸡精，牛筋丸，内酯豆腐，昨天剩几片三文鱼。别放辣椒啊！没行。啊。那我放了。那不辣吗？你自己吃吧。你吃吧。今天呢，我们是有一年举办那个西瓜捕类。就是西瓜嘉年华，有加了个群，有一个南方的小伙伴问我铁西怎么了，给我干愣了。我说铁西怎么？铁西没怎么呀？完了，他说一个60多岁的一个人，
搁街上无差别的那什么，大伙都知道吧这个事儿。这个事儿早就完事儿的事儿了，你还问我这个呢？问我安不安全要来沈阳玩？我说你这个开玩笑呢吗？不，那个事儿好像是六点多，我说八点多就解决完事儿了。那，哎呦我天哪，哥们儿，没事来吧。我昨天还路过铁西了呢。那安居乐业老好了，啥事没有。嗯，这个牛筋丸当然好吃。你像这种事件都是个别事件，来吧，不管你是南山小豆还是小橘子还是黑龙江大碴子，吉林的不知道啥，你们来吧。沈阳我等了下文呢，没看啥下文。我看着说出来吉林的啥啊，不知道吉林的啥，吉林和黑龙江的差不多。你就像我就是黑龙江大碴子。哥们们，你就像军哥这么做，你就吃去吧。那小豆儿嘎嘎嫩的，孜然味儿、辣椒味儿、牛肉味儿。那夹着呀，一会儿妈妈吃了饭你找行不？不容易。那夹在里边呢，厨房里边找吧。茄子炖土豆和米饭。一会儿妈妈一起洗头啊。这豆腐真好吃。你要敢吃一块我打的。你能打的还我吃一块。也是没啥能跟他商量的。行，今天简单一个小餐啊，这餐真头的了，我跟你说。